如果给在座的你去澳洲生活一年时间的机会，你会去做什么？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卞雷，我已经拿到了澳洲打工度假签证。这期视频呢，主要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签证要怎样申请。首先介绍一下这个签证是什么。那这个澳洲打工度假签证，它是给年龄在18到31周岁之间的人提供的一个去学习工作长达一年的工作签证。每年呢，提供给中国申请人的名额是5000个。那2022年到23年这段时间有点特殊，临时增加到了6500个。那持此签证的人呢，可以在澳洲受雇于同一雇主最多6个月，然后学习最多不超过4个月。那有的人可能会问了，之后呢？那这个其实就看你个人决定了。如果你幸运的话，在签证到期之前找到了一个可以给你换普通工签的雇主，那你就可以继续浪里个浪。不过这里呢，我就不对后续的事情展开讨论了，因为未来的机会谁说得准呢？介绍完签证，我再说一下我申请签证的时间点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我是2月22号在线提交了意向书，然后11月8号收到了邀请信，并上传了材料，然后11月12号呢做了一个体检，然后12月8号告诉我需要补充材料，然后并上传了补充材料，然后12月9号呢，也就是当我上传完材料的第二天就下了这个签证，也就是说从我接收的邀请信并且下签也就用了1个月的时间。那现在再详细说一下怎样申请。首先呢，一切信息你要以官网为准，别人说的包括我说的仅供参考，官方网址呢我会置顶在评论区。那第一步呢，就是在每年开放申请的时间，比如说2022年是2月22号到3月28号，然后这个期间呢是让你递交意向书的。那递交意向书的时候，你只需要填写你的护照和邮箱等这些基本信息就完事了，然后等他们随机抽签邀请，那抽中的才有后续，如果没抽中的话也可以等1年多的时间，如果还没有等到的话，那就是真的与你无缘了。这个具体时间呢，你可以从官网找到。然后当你收到邀请之后呢，你会需要准备以下材料。首先呢是大学成绩单和毕业证，这个呢简单的去公证处公证一下就可以，他们还可以帮你翻译。还有呢就是护照，包括你个人资料首页以及带出入境的那些盖章的，这些简而言之就是带字儿的都得要。然后就是雅思成绩，雅思成绩是 4.5， 然后单科不低于4，有效期并且为2年，这个其实可以提前考，我提前考了机考，只需要3天就出成绩了。然后还有就是身份证户口，这些提供原件就可以了。然后还有就是表格54，家庭构成，填一下你父母啊，如果你有兄弟姐妹的话，填一下你兄弟姐妹，然后以及你的住址，他们的住址。然后还有就是 CV， 这个 CV 注意了啊，它跟那个 resume 还是有点区别的，就是个人简历。它呢 CV 是更加就是看重你的这个个人的履历，也就是说它不是为了找工作突出你工作技能而准备的，而是说你只要仔细填写你的那个学术经历，就比如说上学经历，然后还有以及你毕业之后工作经历就可以了，这个如实填写就可以。然后还有就是存款证明，这个澳洲打工度假签证呢需要存款证明是5000澳币，合人民币是24000，然后这个你只要到所在银行开具就可以。然后还有一张信用卡，准备好这些材料之后呢，你就用你的信用卡在网上提交你的材料，然后并且最后一步是支付你的签证费，是澳币517.14，合人民币是2400多。然后呢当提交完之后呢，你就会收到2份系统邮件，第一封系统邮件呢提示你收到了申请，第二封系统邮件呢提示让你做体检。那体检的话是在28天以内就要去，然后它会有一个这个 HAPID， 这个体检单呢你要把它打印出来，然后带着护照和这个体检单去指定的医院体检，具体这个医院是在哪里你可以在那个邮件里面的网址找到。然后呢体检表格是501和502，一共是1300块钱。这个体检做完了之后你是不知道结果的，它是一个电子版的，然后只有澳大利亚那边输入了这个 HAPID 的话，他们可以看到你的体检报告。然后体检完之后呢你什么都不要管了，系统会自动变更状态为已经收到，然后你就等着回复就行了。其实这个签证在你收到邀请之后呢基本就稳了，就是按照邮件提示的，然后提供一下材料，然后等待下签就完事了。我个人建议呢就是把这些邮件啊，你申请这些邮件啊以及它这些官网的内容都一字一句的好好读一遍，会解答你所有的问题。
然后最后呢，个人关于这个打工度假签证还有一点想说的，就是有些人会认为抽出一年时间来断掉自己的职业生涯，去一个完全不了解的地方是一种不恰当的行为。也有些人会觉得出去感受一下他国生活也不乏是人生中的一种财富。那不管怎么样决定了，我觉得谁都没办法告诉你你的未来是怎样的，所以既然决定了就不要后悔。我是边雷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Till next time on Lace Channel.